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Paris。今天呢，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 ColourPop 又买了什么东西。我又没忍住，又在 ColourPop 买了东西，因为我看到那个 Yes Please 的眼影盘真的是超级漂亮，所以我就没忍住，我又买了。跟大家分享一下，这个箱子我已经打开了，是这样的一个箱子，然后里面的东西我都没有试色，然后等着跟大家一起来试色。它这也是给了一些这些东西，我一共是买了7、8样东西。第一个呢就是这个 Yes Please 的眼影盘，这个眼影盘特别的好看。首先我被它这个黄色的包装给吸引了，虽然里面是白色的包装，但是我觉得这个黄色真的是我根本抵抗不住啊。然后它这个里头，它这个里面打开是这个样子的。是这个样子，它就是个白色。其实里面的包装我还是不太喜欢，但是外面的那个黄色真的很好看。然后打开是这个样子的，这个颜色超美，真的是超美啊！好像它这个每一个都比正常的眼影要小一点。然后我现在给大家试几个色来看一下，是哪几个呢？我觉得这个颜色比较好看，是这个吧。然后再试一个这个。它这个，再试一下这个红色，然后还有这个金色。这几个颜色真的超美的，这个颜色比较浅一些，但是这个颜色就很显色，然后这几个也都是很显色。然后我看网上的那个 YouTuber， 他们好像是 Kathleen Lights， 他拿那个娜塔莎的眼影盘跟这个 ColourPop 的眼影盘比较，他们就是挺相似的，但是娜塔莎那个眼影盘就特别的贵，所以说这个就是那个眼影盘的它的平价代替盘。我觉得这个真的做的超棒的，这是他家第一个眼影盘，所以我觉得也很有意义。下一个产品呢就是这个就是那个 Zingra， 它有这几个颜色，我觉得这个眼影盘的颜色都特别好看，然后它的包装也是特别的好看。它打开是这样子的，是这样的4个单色眼影，然后把它打开呢。然后把它打开试一下色，这个是 Paradox， 其实它这个跟那个 Drift 的感觉有点像，就是酒红色的，然后这个摸上去也很湿润，但它可能要比那个要红一些吧，然后试在手上是这个样子的，好红啊！这个日常好像秋冬用比较合适吧，这个特别的红，金屑的。这个是一个珠光色的，比较浅，有点像那种裸金色。是我这4个颜色里面，我觉得我应该是最喜欢的一个，就是那个是这个颜色的，就是那种有点橘橘的，然后又有点粉粉的感觉。放这边吧。这颜色真的好好看。最后一个是这种红棕色吧，红棕色，试一下。这个颜色就比较深了，哇，好深的颜色。
这个颜色可能你就可以用来画，就是眼角的加深啊，然后可以画那个眼线啊，都可以。我觉得这4个颜色还都蛮漂亮的。我觉得这4个颜色还都挺漂亮的，只不过这个颜色有点太红了，这个叫 Paradox， 这个颜色很日常，我觉得就平时加一点珠光啊都可以加这个颜色。然后这个颜色就是南瓜色，然后这2个都是橘色调的嘛。然后这个我觉得。然后这个颜色，我觉得就是实际上我看到的颜色比这个稍微再深一些，所以说也挺日常的，我觉得。然后这一个还好吧，这个应该不会常用，这个太红。所以如果相比那个 Yes Please 的眼影盘和这4个单色眼影的话，我还是比较喜欢那个 Yes Please 的眼影盘。这4个单色眼影的话，可能平时没有什么机会用到。接下来呢是这一个腮红，这个腮红我选的颜色是，打开看一下，这个颜色是 Cruel Intentions。这呢我也是在网上搜索了许多资料，做了很多功课，然后最后选了这一个。我有那种浅颜色的腮红，然后橘粉色呀，桃色呀，所以这次我想试一个稍微深一点的颜色，这个看起来就比较深一点嘛，然后就想试一下。这个腮红也是特别湿润的，这是我第一次买他家腮红，就也是湿湿的感觉。看一下这个颜色，是这个颜色的。其实也挺红的哈，其实这个颜色挺红的，它到了手上之后就没有那么湿了，因为沾了一眼就没有那么湿了，这样晕染开来颜色还是很好看的，挺满意的。看来网上的功课没白做，这一个真的挺好看的。接下来呢，就是 ColourPop 送给我的礼物了，就是当时是买满几十刀，好像他会赠送几样产品，然后一共是五种产品任你挑，而且都是限量版的。所以说呢，我就选了4样。我当时可能只买够了选4样的价钱，所以我其实也不太想要那么多。但是呢，因为那个颜色吧，我不是特别喜欢。一个是这个高光，这个高光还有点碎了，这个高光，然后还有一个眼影，还有2个唇釉。先看一下这个高光吧，这高光听说是 ColourPop 的高光好像不太适合亚洲人来用，所以说好像是太夸张了一些，是这样子的。这个包装也一改往常的白色包装，然后带了点颜色，碎的好严重啊！这个是缩水了吗？感觉好像缩水了，它不应该是这样子的吧？哦。这是什么情况啊？它已经自己好像掉出来了，就已经马上就要不行了。这个好逗啊！我把它按回去。还说它就是这么大，然后旁边这个缝隙就是正常的吗？感觉它随时都要掉下来了。先试一下颜色吧。是在这里。看得清吗？好像看不太清。就是我实际上看到比相机里面还要闪的。下面是这个眼影，等一下啊，开反了。这个，然后也是特殊的包装，然后上面写着 Party of Five， 这个就是它特殊出的这个眼影。这个眼影还就是挺完整的，颜色也还挺好看的，就这种珠光的。哎，这个颜色很好看哎，
这个颜色还是很好看的，这个就是有这种大片的这种珠光，大片的闪片这种。这个唇釉啊，唇釉，对，然后一个叫 Take 5，一个叫 9 to 5，就是2种不同的。这个 Take 5呢，这个红色的，它是 Ultra Matte 的，这个是哑光的。然后这个粉色的是 Ultra Glossy Lip。然后打开看一下，先看这个哑光的吧。Ultra Matte， 这个 Take 5， 这个颜色在管子里看着还是挺好看的。我试在哪儿呢？我试在我的手臂上，是在这个位置。哎呀呀，这颜色好深啊！不过这个在光下相机里看着有点橘橘的感觉，但是实际上它比我想象的要深。不过它是免费送的嘛。我如果把它涂开的话，其实还可以的。再看最后一个，就是这个 Glossy Lip，Glossy， 对，应该就是那种珠光的那种感觉。这种有点紫紫的这种颜色，就有点闪光，然后有点紫紫的感觉，确实挺 glossy 的，就有点闪光的感觉，而且它里面还带一些珠光，就是那种金色的珠光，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到啊？然后它这个颜色呢，其实也是比我想象的深。但是好，这就是今天这支视频的所有内容。如果你喜欢这支视频的话，就请给我点个赞，欢迎关注我的频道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